就很神奇。对症效果好快。这个小朋友吃了3天的中药，这个小朋友吃第1天的时候，他晚上就不怎么咳嗽了，然后吃完第3天的时候，基本上身上不出汗的。其实中医不是慢郎中，只要对症治疗，抓住病机的话，一般上1到3天会起到一个明显的效果。出汗的情况呢？几乎没见他在出汗，我感觉好神奇。而且以前他就只有2种情况，摸着冰冰凉，或者就是出了汗摸着冰凉。但是现在就是可以摸着是那种热温的，热的是吧？对，很热的感觉。这个3岁的小朋友是永州过来的，他反反复复咳嗽有2个月了，然后吃了中药也吃了西药。我看了一下中药单子，主要是清热解毒、止咳化痰为主，而他吃的药的方子都是不对症的，所以一直反反复复没有好。他就是睡起来就感觉第1下、第2下可能之前几声，或者就感觉这个地方是扯一下，然后后面白天基本上就是那种咳痰，就是很清脆。看舌苔红润起来那种啊，颜色还是有点淡的，不过比之前好像没那么紫。是我老公就说他还咳痰，可能就是因为那个寒气还是没有排干净。是的。然后今天早上起来几乎没有流鼻涕。这个小孩子主要是肺里面有寒气，是寒咳，然后外面裹了一层热，叫虚热，必须用这个药的本质是温药，然后加一点清热的药就可以了。